统帅，人都齐了。好，我们出发。来吧。虽然金刚诀只对你有回应，但我可以助你一臂之力，发挥它最大的功效。你身体还行吗？没问题。 法阵启动成功了。我们走了多长时间了？ 有3个时辰，那差不多已经走了1大半的路程，约摸着不出半日便能到达。这次我可没动啊，你们自己进来的。怎么回事？ 什么情况？怎么停了？哪里出问题了吗？你们2个快点检查一下。大哥，我们这边没问题啊。对啊，没问题啊。你们那边可有什么异样？什么都没有啊。明海就要闭合了，赶紧找出问题所在。大首领，车体还有哪些部位和零件是控制巨轮车驱动的？ 难道是车尾？那里镶嵌了一些用来加速的赤珠。不行，现在明海闭合速度太快了，去车尾检查恐怕太冒险了。没时间了，这车由我们巨轮国所造，我有义务安全地把大家运送到巅峰国。大哥，船尾部分是我造的，要去也是我去。都什么时候了，就别逞英雄了，回去。只有我知道蜘蛛的准确位置，其他任何人去都会耽误时间。 大哥，没时间了，我陪你去。你去干嘛？你帮不上忙的。万一关键时候能帮上忙呢？让他陪你去吧，你2人也好有个照应。这样也好。好，踏出这扇门，咱俩就真成生死兄弟了。老二，务必小心。 且慢，走。找到了，原来在这里。大哥，试一下行吗？还是不行啊！这就奇怪了。 光把珠子放进去是没用的，这里每一颗珠子都需要金元的引导，才能均匀成真。那我助你。好。快点，滨海要闭合了，别催了！呀！